不让他们多经受这个折磨了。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结果，请看大屏幕。哇塞，好高票！首先恭喜徐指导191票，成功晋级，请你前往晋级区。徐指导赢得非常的漂亮，因为这一场呢，他发挥出了他应有的这个节奏，而且他们俩这个交手，我觉得有一个特别的意义，就是因为在线下的时候，徐指导就跟于博一块同台竞技过，然后那个时候是于博赢了徐指导，然后这回是徐指导赢回了于博，喜剧小对手，然后亦敌亦友往前走。上一个段子有点没太对得起他，最后一次演成那样，但是这篇我很对得起他，我觉得很舒适。我说实话，演到前大概5、6个梗的时候，我觉得，哎呦，这场我应该是能打个翻身仗。同时，于博148票，还有什么想和大家说的？没啥说的，差就是差，然后推导一把，导这边很好，到后面也很好。喊徐指导总冠军吧，然后。没啥事，差就是差，挨打就是立正，我就这么个人。我觉得特别好，正视这个如实的看待这件事，就特别好，棒！我们为他再鼓鼓掌，好不好？特别好。没事，你有金牌。接下来的这一场比拼略有不同，因为我们每个小队的晋级情况不一样，所以接下来一组会是一场3人对决。3人对决也只有1个晋级名额。我们看一看3人对决出场的是哪3位？请刘仁成、岳明、小海前往挑战区。刘仁成、小海都是去年的老演员了，而岳明也是第一赛段表现非常优秀的新人，是长得很像烧饼的那一位啊。感觉我就没离开德云社今天。全是熟人，全是熟人啊！那首先出场的会是谁呢？这位朋友去年就惊艳出场，今年走到了大荧幕，已经吃上香蕉拍上电影了。胖子门窗好起来了，掌声有请刘仁成。大家好，我是刘仁成，非常开心看到大家，谢谢大家。很开心啊，今年确实不一样了。去年节目结束之后，很多朋友就认识我嘛，也了解了我们家的产业，经常见面就喊我们2代。但还少开玩笑，但真有人在网上造谣说我家其实很有钱，我还挺难受的。还有人说我之所以能进总决赛，是因为写到了富航的合同里面。辟谣啊，没有什么背景，也没什么资源，小时候家里穷的还算是公开透明。当时我们住在店里面，说是店，其实就是一个街边的车库，完全密闭的空间，只有一个卷帘门。这就导致我从小就不相信圣诞老人会来我家，因为我觉得他应该做不到静悄悄地进入我家。就那个卷帘门呐，那玩意儿一拉，全小区都醒了，全小区都知道我们家穷的叮当哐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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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但我从小对那个卷帘门就有很大的意见，因为我觉得太吵了，而且我们家就是做门的，为什么用一个这么差的门呢？我就很不服。有时候看那个门有点想哭。古话说得好，变身罗绮者不是养蚕人。胖子门窗家就用卷帘门。住在车库里面，生活却也是很不方便，洗澡也很不方便。那是冬天还好，把门一拉，拿个盆在里面洗。夏天就很麻烦，店里特别热。有2年我爸就特别嫌麻烦，他就直接让我在门口洗澡。你没有听错，门口洗澡。
门口大马路上洗澡，其他小伙伴都去公共浴室洗澡，只有我公共场合就是我的浴室。但那会儿实在太小了，没什么羞耻感，也完全不在乎别人的眼光，完全不在乎别人的眼光。我都没注意那有个探头。我是洗干净了，电子眼越来越脏，天网恢恢，我全漏了。但我从小还是比较懂事的，一边在家里面店里面去帮忙照顾生意，一边去努力的学习。从小就知道，这是不锈钢，这是铝合金，这是陋室，惟吾德馨。米兰昆德拉有一本书叫《生活在别处》，我童年也是一本书，生活在车库，所以我就很想住在很高的地方，那是我的梦想。等我真有条件之后，前2年还没上节目，赚了一些钱，有工作了，我就想住高一点。我住在上海静安区的一个老房子7楼，可以便宜一点，演出方便一点。大家如果了解会知道，其实法律规定啊，一个房子没有电梯的话，只能修到6楼，但我住在7楼。严格来说，那段时间我住在法外之地。那开发商很幽默，他没有解决这个问题，他换了个说法，他说我们那个1楼是0楼，2楼是1楼，他说我住在6楼。我说你这个太厉害了，你不解决问题，你改变定义呀。好像小时候考试呢，问你什么饭店离小明200米，小明每分钟走50米，问你需要几分钟，你回答小明不去了。小明可以1点外卖，今天想吃黄焖鸡。再配上一瓶乐宝啤酒，小明不再思考，今天只想玩好，放开玩 ，Why not？ 小明吃饱喝好，乐宝。老房子卫生间也特别小，只有1.4个平方，我很不习惯。要知道我小时候，那都是400多个平方，1.4个平方卫生间太小了。你们知道1.4个平方卫生间什么概念吗？就是我很难在里面摔死。是。有一次我在里面洗澡，脚一滑往后一倒，闭上一瞬间，我以为会倒地上流一地的血，睁开眼发现自己就这么卡墙上，整个人什么事都没有，一点伤都没有，全都是泡沫。太累了那会儿，每天就要爬7楼，真的很累。我观察过我身边所有7楼的邻居，没有人爬7楼是很开心的，就没有人爬7楼之前会大喊一声 “Go Go Go” 出发了。那段时间我只爱外卖小哥，毕竟爱是常觉亏欠。我那时候点外卖，主动把门打开，在门口等他，不舍得让他敲门，怕他没有力气。也怕他砸门的时候太有力气，然后我就发现，没有一个小哥可以做到无言独上7楼。他们话总是特别多，骂得我不敢下楼，一个人在寂寞梧桐区深院锁清秋。我那时候，我甚至可以通过听就判断一个小哥是不是跟我一样胖，不用看，听就可以。跟我一样胖的很好听，你就听那个脚步声，一开始还很欢快，是那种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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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一会儿会变成哒哒哒，然后会变成啊，一般这时候我手机就响了。我就听到小哥跟我说：“我到5楼了，你准备一下出来拿一下吧。”我说：“其实你在4楼。”你以为你在第5层，其实你在第4层。
加油，再上2层楼。去年节目结束之后，我生活真的变好了很多，所以我终于完成了童年的梦想。我现在住在20楼，有电梯。这是上海吗？你在干嘛？但我真的很开心，真的住得很高的地方，而且我们家现在卫生间也很宽敞。所以为了弥补我童年的遗憾，我现在每天洗5次澡，怕忘了在床头刻了一个早字。每天早上起来我就吃早饭，洗早澡。但住得很高，也有我想象不到的地方。我有很严重的恐高症，以前完全不知道。我住过7楼，但那个7楼没有阳台，所以我不知道。我现在每天晒衣服，那个腿抖的呀，衣服还没挂上去就干了，很讽刺。我觉得住上高楼才发现自己恐高，感觉就像屠龙勇士屠完恶龙，才发现比起公主，她更想保护动物。但我觉得这都是我可以接受的，因为我是一个有钱人，这是有钱人可以忍受的。有一天，我请我朋友来家里吃饭，他突然给我看了个新闻，他跟我说，高层住宅未来即将变成贫民窟，这个我无法接受。但他讲的很有道理，我也听进去了。他给我举了很多例子，他说现在美国就这样子，这是一个城市化的趋势。现在美国在芝加哥市中心的高层已经住满了穷人，而那些有钱人早就搬到了郊区的别墅。他们平时最爱待的地方，就是他们家的车库。我被资本主义做局了。那一刻，说实话，真的还挺想哭的。我才发现，原来我在哪里哭，哪里就是贫民窟。谢谢大家，我是刘文成，拜拜。谢谢刘仁成的表演。投票倒计时，3、2、1，请锁票。再次谢谢阿成。你要先回应一下合同的问题吗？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你越来越帅了。别整，别整。就大家看他这个表演的状态，包括我们之前也在说，他其实是一个特别容易着急、上火、焦虑的一个人。今天有好点吗？今天好一点吧，因为昨天是场弃赛来着。没开玩笑，开玩笑，就是我这个人就是比较容易紧张，然后其实去年已经走到最后了，今年录到第2轮，但我每次上台都跟第一次上台一样，不知道为什么，我永远就是很稚嫩的一个人，感觉就是永远年轻。我说出来觉得有点不合适了，这句话。我从小是班级里面那个就是很爱说话，但是轮到那种公共活动的话是轮不到我的，我不会去主持晚会，不会去表演节目，所以上台对我来说是很梦幻的事情，到现在也是一样，所以我到现在还是很紧张。加油！那这次当上队长呢，对你是压力还是动力哪个比较多一些？都有吧，我觉得压力肯定很大，但是我发现第1轮队长全输了就好很多了。但动力也会有一些，我会帮朋友们去看看稿子，我很喜欢帮别人看稿子。正好说到这个压力、焦虑、创作带来的这种紧迫感，咱们问问那个喜剧监狱的监狱长马老师，你有焦虑吗？我非常焦虑，我这整个40个人里面没有，他加起来没有1个人焦虑。回头我把阿成的微信推给您，他每天改自己微信的后缀。先把你屏蔽了，我跟你说，我最怕看人朋友圈那个散发焦虑了。但是我觉得他的整个作品，你知道，就是好作品，包括那边2位晋级那2位，他们整个好作品都有一个文学性，就是他有一个，在他这个文本之外的后面的那一句话一直贯穿着自己的作品。然后看他这个，就从小一直到回到那个富人愿意在别墅里面住车库的时候，你这个东西立刻就放到一起了。我觉得我特别喜欢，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可以跟你这个服装老师谈一谈。就是我知道你们家是做门窗，但是你不能把窗帘穿出来，你知道吗？
我还觉得挺好看的呢。这个我跟你讲，这个就是小时候审美留下的一些阴影，你知道吗？真的，我特别喜欢他这个作品，就是特别完整。其实我觉得挺开心能跟马东老师有这个机会的，因为我当年连续4年报名奇葩说，被淘汰了5次。为什么？因为他有一年把我淘汰了之后，让我再试一次，又给我淘汰了。鞭尸。马东老师，不好意思，我也被淘汰过一次。真的？奇葩说吗？对，我去那儿就是大概跟人家辩论嘛，辩论了5分钟，然后对面看着我说：“你就是个大喇叭。”然后我就被淘汰了。对，他说我是大喇叭，我一辈子忘不了。他说我是大喇叭。佩岑姐也是第一次看阿成的现场演出吧？嗯。但因为他的造型让我想到有一个脱口秀演员叫 Fluffy， 你们有看过吗？蓬松哥。Fluffy，对，蓬松哥，然后他也是讲的段子是比较纯净的，然后就带给大家欢乐。所以刚刚我就是感觉上，你刚刚说你在你的那个床头磕了一个枣，那你的表演在我心里磕了一个好。哎呀！好甜哦，好甜哦，我好想学会这样讲话。我就特别希望天真把佩岑刚才这番话给重复一遍。天真，你来一下，你来一下。好啊。天真先把这个夹起来，声音夹起来。在我心里磕了一个好。我们认识天真姐也有几年时间了，第一次听你这样说话。我以后都可以这样说话。好，杨天真真的有你们没见过那一面。我觉得那个阿成啊，我有个感受啊，今天你的这场呢，让我觉得特别像蜕壳。就你知道那个螃蟹成长的过程，它是得吓我一跳，我以为是王八呢。就是你得蜕掉你那个壳，就是你上一场我能感受到你非常紧张，因为上一场尤其是你又当队长，然后有那么多厉害的新演员突然出现，就是因为我没有你的朋友圈，我不知道你到底是怎么样传导焦虑的。他今天回去就会改成刘仁成括号被侯佩岑夸奖版，就是我觉得。因为这个职业就是这样子的，他一定会经历我被看见、被喜欢、被争议，你会怀疑自己可能是不是观众不喜欢我了等等那一系列的过程，你才刚刚开始。因为你是一个非常有风格也非常有观点的人，我觉得要坚定的相信自己，你肯定可以，加油，继续加油，好不好？加油！好。佩岑姐也是看得很开心，可能我也刚刚经历过一个竞技类的节目，然后我也是当了队长，我也是很怕被人看见的。但有时候我觉得焦虑会让我们更好，然后可能我们也不一定要压抑那个焦虑。我觉得站在台上，有时候焦虑会让你更战战兢兢的，就是你珍惜每一次的演出，这也是一件好事。我争取下次去浪姐。开玩笑，继续拼。你放过湖南卫视吧。别争取了吧。我这边霍霍吧，还是。很精彩的演出，谢谢阿成，阿成也获得了气氛组的4票。我们请阿成先回到对决区休息。接下来和这位朋友即将上场的这位女士啊，也要希望大家多多的托举，好不好？我们掌声有请小海。大家好，我叫小海。谢谢。最近节目组给我们准备衣服，我发现很多衣服我都不敢穿，比如说我就不敢穿短裙，因为我害怕别人说我腿粗。其实也没多粗，就是不细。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你没看清，你们再看一下。对。你们很善良，好 ，OK， 对我从来不敢露腿，所以对我来说，我的腿已经成了我的隐私部位。就对我来说，刚才的表演已经擦边了。
有些衣服我不敢穿，有些衣服我不想穿。比如说，我就不想穿胸罩，别害怕，我现在穿着呢。我不想穿是因为我前一阵体检得了乳腺结节，医生跟我说穿胸罩不利于血液循环，每天穿的时间最好不要超过8个小时。我说8个小时，谁能下班啊？我不可能上着班儿。领导正跟我谈话呢。我说哟，8小时了，我的胸罩下班了。解脱了。而且夏天穿也很热，对吧？女生知道，几乎所有内衣里边都有一层厚厚的海绵。我夏天出门换衣服的时候，我都觉得有点对不起我的胸，我都想跟他们说，胸大胸二啊，难为你们了。今天外边太热了，来把棉袄穿上吧。除了很热，也很麻烦，有时候晚上出去扔垃圾都得穿胸罩。有一次我觉得真的很麻烦，所以我就干脆戴了个口罩。我觉得如果人只需要穿一件衣服，就是口罩。我甚至都可以只穿口罩。我打网约车就没有司机找不着我。司机说：“你穿的什么衣服呀 ？N95。”我试过很多方法，怎么可以不穿？比如胸贴，但胸贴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就是出汗容易掉，所以我在台上从来不敢戴，我怕我在台上掉装备。我还得赶紧跪在上面说：“这是我护膝。”胸贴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有时候我会过敏。人多我又不好意思挠，我就只能捶胸脯。有一次我看中国新说唱，我说 rapper 肯定戴了。打招呼都是 Hey yo bra。我就特别羡慕有人敢不穿。我之前在网上看到一个女生没有穿，我很佩服她的勇气，但就有人评论她说她这样扰民。我说她怎么就扰民了啊？她是在街上扫射别人吗？如果你觉得她扰民的话，你可以报警，对吧？你说警察这里有人扰民，警察说有噪音吗？什么噪音？是我脑子里肮脏的想法。他怎么就扰民了啊？如果不穿内衣扰民的话，那光膀子大爷是不是至少应该判个无期？同样都是不穿，你为啥不去评论一下光膀子大爷？好看，爱看，想谈。就是不想穿内衣这个事情，除了网友不理解，很多父母也不理解。有一次我跟我妈说我不想穿，我妈说正经人哪有不穿的。我当时我都变成那英了，我说这简直就是危言耸听。我妈还跟我说穿内衣有好处，她说穿内衣是为了保护女性安全。我说怎么保护啊？把里边钢丝抽出来把坏人扎死吗？内衣要是能保护女性安全，怎么没有人去庙里求个平安照？送给朋友说特意给你求了个祭照杯，保佑你逢凶化吉。记得一定要罩在头上，那才真正的好兆头。
我第一次听说内衣能保护女性安全，怎么坏人最怕的是内衣吗？啊，两个流氓正好骚扰一个女生，女生挑起下肩带，流氓说快跑有凶兆，咱俩分开跑，他一个能扣俩。我妈还跟我说穿内衣有好处，可以防止下垂。她说：“你看内衣广告说了，我们这个可以防止下垂，能够对抗重力。”我说：“对抗重力，这么厉害的科技，咋不用来发射火箭？”回头采访马斯克说：“您登陆火星的秘密是什么？维多利亚的秘密。”对，其实我说了这么多，我就是希望女生穿衣服能少一点束缚，多一点自由。本来我想说的话还有很多，但是我今天从出门到现在已经8个小时了。谢谢大家，我是小海。谢谢小海精彩的表演，喜欢他这段表演的朋友们千万不要忘了还要为他投票。3、2、1，请锁票。再次谢谢小海，我先多说一句我自己的感受。选择险峻的话题是演员的勇敢，但是能把险峻的话题讲得好笑，才是所有脱口秀演员追求的那个成功的标准。我想至少今天你做到了，谢谢你。也谢谢我们现场的观众，没有你们的笑声，没有任何一个笑话是成立的。谢谢你们支持他，谢谢。首先，小海，我想先问你，今天的观众反应是你预期中的吗？完全没有。因为我之前在开放麦之前试过几场，有几场就是冷到爆的，所以我今天预期就是可能会冷到爆。所以我觉得今天也特别谢谢今天的观众，你们也给我了勇气，谢谢你们的肯定，谢谢。对，而且有几个男观众特别值得表扬。对。因为男观众一般开放麦或者演出是不会笑的，这他们也 get 不到，特别感谢你们，真懂喜剧，谢谢。因为我非常喜欢你选的这个话题啊，就是公开的讨论内衣啊、胸罩啊这个问题。其实，就像卫生巾啊、内衣这种话题，在过去的公开语境里，大家是很少把全名说出来的，好像这就是带着某一种私密的甚至羞耻感的事情。所以今天我们可以公开的讨论这个话题，并且讨论我们就是不舒服、不舒适，我们有没有权利不穿它这件事情，我觉得就是一个很大很大的进步。而且就如庞博所说，你讲的非常的好笑，我非常感谢你把这个自由的话题带到了这个舞台上，然后让我们每个女性都可以去思考一下，其实我可以不穿内衣的。谢谢你，谢谢天真老师。我觉得你特别的棒。谢谢费森老师。首先，我想先跟你说，就算你的腿不细，也不会干预你的美，因为美是你自己定义的。其实我们这边有好多女生，我们都笑得特别大声。然后想要告诉你的是，你把我们的心声都讲出来了。希望你以后多把我们的心声可以化成幽默的方式，让大家知道，其实我们也是很辛苦的。所以，就算维多利亚的秘密也有可能可以登入到，也是很神圣的事情。以前我们不能说的事，我觉得现在我们可以敞开来说，然后是可以很幽默风趣的。谢谢你，谢谢费森老师，谢谢。我是觉得小海今天真的是让我完全刮目相看。而且，尤其今天咱探讨的这个议题的，我确实 get 到了。是，我虽然没有办法完全感同身受啊，但是其实我觉得小海，包括咱们第1期的王悦当时呢探讨的是痛经的问题，对，小海聊的是这胸罩问题，就是说，我们很希望就有人愿意给我们科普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很需要像你和王悦这样的人来告诉我们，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也很想了解，其实好多事儿就是你越不提它就好，越不能提似的。反而像你似的，你看我觉得你这个度把握得非常好，开诚布公、大大方方的，然后就觉得还真是这么回事儿。说实话，我在家有时候也不爱穿衣裳，所以我跟我爸有时候不老见面的原因是因为，你知道吧？就是家里就一件褂子是吧？那也不是，就是我爸肯定不能接受他儿子光是在旁边站着，但是我自己在家就 OK。这确实也分场合嘛，对吧？
我爸见我也穿衣服。对，所以我觉得您这个特别好，就是能够科普给所有不管是男孩、女孩、中国人、外国人，大家都聊一聊这事儿，我觉得没什么大不了，非常好，今天非常好。谢谢郭姐。您别客气。谢谢。你的出发点，你想说这件事儿的态度是特别真诚的，你知道吗？就是一个人，其实不在于他所选择的这个题材险峻还是不险峻，而是他是不是用一颗真心在讲我所想讲的事情。坐在底下听的人是在用心听还是在用脑子听？在用脑子听的时候，就会七叉八叉。如果你用心听，你就能知道那个人用心去讲的他自己那个观点，是可以建立沟通的。因为观点没有对错，或者对错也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他在认真的、真诚的讲他自己的观点，这个重要。所以应无所住而生其心的它核心的那个东西是，我们有一个舞台，让他发自本心的去讲他自己想讲的那个事情。我们同意，就给他一些掌声，给他一些笑声，在这个过程当中还有那么多的欢愉，特别美好的一件事情。谢谢马东老师，特别棒。您这说的特别对，就是他想和别人沟通，想让别人往心里去。因为有的人站在这舞台上，就是我怎么看，我也不管你们爱怎么着，我当我就说我的，那样其实是一个无效沟通。但小海确实做到了，非常好，非常好。我有一个瞬间，我确实是梦回了若干年前《奇葩说》的那个现场。就是我被淘汰那场吗？我海选。哦，那时候我们不成熟。我觉得就是非常感谢今天的观众，然后4位导师也是讲出了，我觉得他们说的话是我们演员最希望看到的观众的样子，就是你们知道我们想说什么，即便你们可能没有感受、不同意，但是你们也尊重我们表达的权利，你们是最完美的观众，谢谢你们。是的，我想尤其难能可贵的是，大家在小海演完就会看到他的本人的这个状态，他其实并不是一个张扬的，在时时刻刻都非常勇敢的这么一个人，但是仍然选择在舞台上讲出这样的题材，并且用非常好笑的方式处理出来。我觉得他应该现在比谁都开心。我们能看到你也拿到了气氛组的4票满票，恭喜你。那对决仍在继续，我们也暂时先不公布你的票数，请先回到对战区等待。就像最开始说的，这一场会是一个激烈的3人对决。下一位也是最后要出场的这位演员，也是今年的新人朋友，我们掌声有请岳明。第一场就是信心大减。岳明158票，欢迎岳明回到比赛当中。我心情好复杂呀。然后第2场就想，不管最后结果怎么样，想把自己最好的那个状态表现出来，然后直接就把后面的演出都推掉了，提前来上海适应一下开放麦的环境什么的。岳明是这样的，岳明为自己搞得焦虑的时候，就会做一个这个。给我们解释一下这是什么好吗？这个是岳明老师为我们亲手打造的 logo， 一颗苹果。对，会。哎，明天我们上去我们就带着这个。我不得不问，这个做了多久？其实很好做的，半个小时一个。半个小时一个，然后现在这个大概是3万。都不睡觉，俩狗。还是希望第2场能打一个翻身仗吧，希望尽自己的全力去展示，不让自己后悔。大家好，我是岳明。你知道你们刚才喊冠军的时候我多崩溃吗？你们笑得越大声，我越笑不出来。我说实话，我选他们俩啊，单纯就是因为我这个人太容易相信别人了。他们一个天天在朋友圈焦虑，一个天天跟我说我稿子不行，我稿子不行。我感觉我都信了，就我信了。他不是稿子不行，是我脑子不行呀。咋往下讲？
说说我脑子不行的事儿吧。我这个人确实脑子不太行，特别容易被骗。前段时间被骗了4万4。我当时我就想，我太笨了，我太笨，但是我好有钱呢。太有钱，4万多啥没干，就换这么一套段子。所以大家不用同情我，不用太悲伤，就笑。你们不笑，我回不了本儿。其实这个事儿对我来说已经过去了，已经过去了。我为什么想说？我就是希望能帮一个是一个。咱别遇上这种事儿，因为很多人他觉得自己很聪明，他觉得自己不会被骗。那是你没碰上合适的。真命骗子，哎呦我的天哪！咔咔给人打钱，太上头。我就是碰到真命骗子了。那个骗子就在微博上冒充我一个在埃及旅游的朋友，管我借钱买回国的机票，要1万8。我真去查了，真是1万8。他没有骗我，所以二话没说就把钱给他打过去了。我还跟他说，我说赶紧抢。特价票不好抢，结果过了一会儿，他管我要第二笔钱，第二笔钱要2万6。我说你不会被骗了吧？他说你放心，我不会被骗的。我说那没有问题啊。我说那这2万6是什么钱？他说刚才抢经济舱没有抢到，想升个舱。我就说特价票不好抢。我二话没说就把钱给他打过去了。我说这次可不要抢不到了哦，小笨蛋。结果过了一会儿，他管我要第3笔钱，要3万。那个时候我已经没有钱了。我说这个又是什么钱？他说是托运费。我说托运木乃伊也要3万。我后来想，木乃伊可能是埃及的土特产。所以二话没说，我就去借钱了啊！我就去找我们共同朋友借钱。共同朋友说你被骗了，你赶紧打电话报警吧。我说打电话报警，他们能借我3万吗？啊，开玩笑，开玩笑，报警了。报警之后，说实话，挺难受的，挺难受，心里不得劲儿，感觉很委屈。我就想让我妈安慰我一下，我就给我妈打电话，电话一通我就绷不住，我开始哭。我妈说：“你说话啊！”我妈说：“你把水壶关呀！”这么大人能被骗啊？然后我妈开始问我怎么被骗的，什么时间、什么地点、被骗多少钱、什么银行卡号多少。我说实话，就这些问题啊，骗子都问过。问到后面我都怀疑她是不是我的妈妈。我说你给我打200块钱，她说你滚。是我妈，是我妈啊。但是确实跟我妈聊完之后，心情好很多，然后就挂了电话之后自己冷静了一下。结果我爸下班之后听说了这个事情，我爸又给我打电话，问我怎么被骗的，什么时间什么。我觉得我爸是关心我的，所以我跟我爸又说了一遍。然后我老舅又给我打电话，我说老舅，你现在就把这个电话给我挂了，我现在就在家族群里开一个群通话。我再说一遍，最后一遍，你把这遍给我录下来，你去给我姥爷上坟的时候给他再放一遍。哎，说实话，感觉自己被骗完一次之后，感觉成电信诈骗的 VIP 客户了。他们有什么骗术都得让我体验一下。我每次接陌生电话，不是法院的传票，就淘宝退货，要不各种白条、机场改签，全是诈骗，全是诈骗。所以我对陌生电话非常抵触。我有次接到一个陌生电话，就4个字：陌生电话，都给我气笑了。
我说你们就我一个受害者嘛啊，可着我一只羊薅啊，薅秃了，我很生气，我接起来我要骂他，我说喂，他说哎你好，我说干嘛？干嘛？他说你在哪儿？我在你爹坟里。我说你来，我弄死你来。他说妈，那你这外卖给放哪儿？对不起啊。那天差点饿死，但是不能赖我，那段时间确实精神状态不太好，有点抑郁了。因为你看我被骗，我帮别人被骗呢，我三观都毁了，天天让我助人为乐，乐不出来，天天在家以泪洗面，说为什么好人没好报，为什么帮助别人受伤的是我，再不当好人了，我要当坏人。我以后我就随地大小便，随地吐痰，不给老人让座，坏死他们！我说实话，那段时间我觉得我的善良一文不值。我朋友说值44000呢。当然，我说这个事情也是希望大家以我为戒啊。但是不要可着我一个人戒好吗？谢谢大家，我是月饼。谢谢月明的表演，喜欢他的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3、2、1，请锁票。谢谢月明，很精彩的表演啊，很精彩的表演。谢谢。我刚上来的时候压力还是挺大的，是不是？是，因为我觉得必输无疑。但你那个现挂的这个开场的引入非常非常好，就是谢谢，我也是，就是真的崩溃了。就是你说他们俩骗了你，你也没饶了他们俩，什么意思？你也复习了呀，你也复习了。怎么样？各位看完笑得很开心，是不是？是，而且月明他的这个表演状态特别可爱。对，听他说我不能听，我得看你，就是他非常活泼，跟那个小手办似的，就是特别，他还特别有那个状态，特别好，就是特别像，尤其刚才你讲这故事，讲一个自己被骗的过程，就特像是那个不知道谁家的孩子，然后就回家跟家里告状，我今儿怎么在外面，我跟你说我怎么，就特有那种感觉，非常生动，特好。我觉得月明就很那种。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喜欢看卡通片还是什么？我超爱，我也是混2次元的啊。对，就是所以整个人是很有那种，跳进跳出的感觉。有时候你在演，然后我觉得你会一会儿变成个 Q 版，然后一会儿又变成个那个正常版的那个感觉，在那个表演的时候，然后你模仿我是拍在模仿水壶教那块儿。那个声音也很厉害，也很有表现力。谢谢。我很喜欢，而且我觉得好像比较少看到，本来那个脱口秀演员里加表演这种，就比较少，女演员里就更少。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很独树一帜的一个表演风格。因为我平时说话可能就是有点那种，就是神经病是不是？就是这种。就是有点颠，然后后来就是把这个劲儿放到台上之后，台下就没劲儿了。对，所以整个人我觉得就是付航说的那种很有风格的。太有风格了，太棒了！借我3万块钱呗。我拿这段子才赚了18000，没有。我真的之前收到一个短信，说要上门枪决我。这是什么便民服务？真的说要上门枪决我，法院说4点前把钱打过去，要不然就上门枪决。我把那个短信啪一关，我一看时间6点了，就必杀我。但是你还是太善良了，你还能借钱，真的，你还是因为善良。你们有没有觉得他们也许骗子那个后台对于打给谁，其实还是有一个后台数据是根据智商来的？对，他骗完我之后，他给我身边所有人打，他们觉得就是我被骗了，我身边都是我这个智力的人，就是真的，我爸也被打过，我男朋友也被打过，就全都被打过，只有你被骗。对，确实。
哎呀，但是真的很为岳明开心，因为岳明你被骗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记得我们那次见面一起演出，然后你还那时候讲的还是你真的被骗的痛苦情绪，那时候还没有写出来段子。那时候一边讲一边落泪。对，那是真的很痛苦。然后周围所有脱口秀演员对这个事情的态度都是劝你写段子。对他们真的，他们没有人性，他们。有志人须知道，他说这题材太棒了，这个题材。但是很开心，这个事情最终成为了一个这么好的段子，是的，对，非常厉害，岳明，谢谢，非常棒，非常棒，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这段诈骗最好的归宿。那所以你这个4万4被骗得很值得啊。对呀，那我还能怎么说呢？我每天梦着，我就想，我要是还有那4万4。没事，你今天带来这么好的表演，然后我好喜欢你的能量，还有这个感染力。谢谢，岳明，我好喜欢你啊！谢谢。我是会为你尖叫的，但因为我声音高不了你那么高，然后也笑得差不多哑了。可是你真的好棒，谢谢，谢谢，谢谢。我有一种佩岑姐接下来管你要钱，你会打过去的感觉。如果我要买机票，你会打钱给我吗？会。那我不会骗你。我那就更会了。我觉得电诈要用 AI， 其实就可以用佩岑的声音，就成功率会高很多啊。我甘愿被骗4万4。我觉得他们仨真的太难选了，就这一组有点是吧？有点太难选了。而且我觉得，你知道老天爷特别公平，他给有的人是文字智慧。给有的人是语言智慧，然后他给你的是那个表演智慧。哦，谢谢。就是他的整个那个节奏和那什么，你知道，就你那个架势，他们说你像烧饼的时候，我还不信，你知道吗？双臂摆动，对，你学点好吧。我都不知道唱2人转了，还怎么？你知道他整个演完了，我就想送他一副快板，你知道吗？我会打快板。妈呀，那烧饼没饭了。特别好，其实我觉得，不知道你们仨谁会胜出啊？但是我觉得，你不觉得你其实，在戏剧表演的舞台上会有一个更……我其实演过 sketch， 演过那种全国巡演的那，但是那个时候我是小配角，但是现在我是主角。有机会的话，是不是也可以在您那个舞台上找到一些特别适合的角色？要看他给不给我们那个机会啊！回去的时候接电话说是米未，你别轻易相信啊。那个，我跟你说，我们报名费啊，刚好4万4。真是马老师所说的，要为难各位观众了。这组对决太精彩了，那我们把前2位非常优秀的表演者也请回舞台中央，有请小海，有请阿成。哎呀，全是气氛组的满票。哎，我们先公布之前，庞博，他们仨你投给谁啊？如果我真的只有1票，我听完3个人，我会投给岳明。啊，就是我个人的审美，为什么不投给那俩呢？就我认为，任何观众都不必回答为什么投给谁。这是马老师的坑。我也不问您为什么3个都投了。这是咱们赋予观众的这个最高的权利，好不好？那看看观众最后的选择会是怎样？精彩的对决结果如何？请看大屏幕。这3个演员谁赢，很难猜出来。其实阿成呢对自己要求非常高，所以说有的时候他会觉得焦虑啊或者什么之类的，我觉得都是正常的，因为他想提供更好的演出。刘仁成当然是一如既往的稳健，但是小海我有点太兴奋了，很难得有这样好的段子，好的一些社会的角度的表达，替女孩子们说出了一些东西，这个是今年最想看到的东西。岳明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演员，我就感觉他有点开始把这儿当做自己的主场了。这回呢，完全气场全开。掌声恭喜小海194票，
成功晋级。请你前往晋级区，小海。我能不能说一句？当然，就是其实我这个稿子阿成也帮我改过，然后包括很多编剧帮我改的，包括国仔老师，还有很多编剧朋友。就是所以我们大家听到的每一篇稿子都是编剧还有演员我们共同完成的结果。所以阿成相当于是说他用他自己改过的稿子打败了他自己，所以呢，感谢这位编剧。都是这样的。感谢这么优秀的队伍能给我这个复活的机会，因为我去年的分其实很低，相当于我复活回来才有了第2轮这样好的表现，所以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幸运。第1赛段过了之后，然后准备第2赛段稿子的时候，中间也经历了很多修改和打磨，编剧呀给了我很多的建议。接下来还要继续努力，下一轮的稿子再弄得好一点，然后也接住我自己这个表演。阿成和岳明185票、183票，也都是非常非常优秀的成绩。根据规则，两位要暂时先前往待定区，还有什么要和大家说？其实我特别替海姐高兴，因为我们其实私底下关系很好，我们仨好像都是 INFP， 对，所以我特别懂她，因为她线下她经常就会说自己不行，然后我就真的替她高兴，她今天这个票数，我真的厉害，海姐你特别棒。就是我确实今年录的比较艰难，然后所以说，但是还是很开心能看到小海表现这么好，而且我昨天当时在我们战队前彩的时候，我说我们组觉得没有一个人会淘汰，所有人都会赢，只有我会输。现在我跟于博都没做到，希望你们将来加油！都加油！没有优秀的对手，就没有伟大的比赛和对决。太棒了，岳明，183是我上赛段的分。演得超好，演得超好，谢谢大家，谢谢。我今天对自己的表现非常满意，我这次没有遗憾了。我这次你终于跟阿成一块完成一场演出完美的演出。哎，这不是速算天才吗？嗨，我这里有道难题，要不要挑战一下？小意思，来。我在7楼的时候，每天要喝3杯茶，1杯茶200毫升，1瓶茶500毫升，每高1层多1瓶。我现在住20层，请问这是什么茶？嗨，当然是统一春福焙茶，3重焙火工艺，口口生香，而且只有仪表，没有糖。哎，你这是个天才！我现在要去到2楼，你去吗？还要去2楼？算了，我走了。算出来了，你每天喝负10.5瓶。好，我们也来看一下本场比赛所有得票情况，请看大屏幕。我们下一场精彩继续。我会有一点紧张，但我觉得，应该是不会被淘汰。我觉得我稿子是不差的。我们当时都觉得有点紧张，后面我就觉得我要开始想那个，淘汰感言。还是有一点害怕，觉得还是有点压力的。就教主也是狠人，我跟教主打金牌战2番。其实觉得有点悬的，有一点点担心。但是这篇稿子我觉得非常适宜，谁赢谁输都说不定。吨，快乐正上头！感谢一口春福，茶香倍儿足的统一春福无糖茶独家冠名播出。vivo 实况不用 P， 快乐全在 Life 里。感谢 vivo S30系列联合赞助播出。感谢全球销量第1的飞鹤奶粉特约赞助播出。首款定制大脑营养，聪明宝宝喝飞鹤，想咋地就咋地，去哪儿都能叫滴滴。感谢陪你去往每一种生活的滴滴出行赞助播出。有问题找夸克 AI 帮忙多欢乐。感谢2亿人的 AI 全能助手夸克赞助播出。拉开乐宝放开玩 Why Not？ 感谢年轻潮流有态度的乐宝啤酒行业赞助播出。欢迎回到喜剧之王单口季不服单挑赛的下半场，欢迎各位。我是一个非常在乎隐私的人，但如果我的隐私注定被泄露，那我希望泄露都是完美的那种。我得把小肚子吸进去。搞一个新的椰子树品牌，叫做椰树牌椰汁，椰状树，
爷爷的爷爷，爷爷头上的包，从小撞到大。你说你要是被领导客户大骂一顿以后，你是看卡拉马佐夫兄弟，还是看斗破苍穹？谁惹我全删了。惹他的不就是咱们几个吗？我爸打小就给我说，草房和猪圈将来都是我哥哥的。我说爸，这你可得看好了啊，哥哥容易塌房啊。我说我可不碰劲儿大的啊！我刚进影视圈，想让我塌房，能把整个气氛搞足，他一人够了。我还是很想再去西藏的，但我要公务舱进藏，我要风光大藏。爱你哦，爱你。这场精彩的对决，最后的结果如何？请看大屏幕。啊！好。台上是谁在领奖？不是我在角落啪啪啪领奖。你领奖了一个？排队排最后，合照在最边上。一开场唱我敢唱，店里就响。从来就没有与生俱来出全新场。老友升级，新人炸场。每周五、周六12点，会员抢先看单口喜剧的硬核对决；每周日12点，会员专享喜剧演员们收工后的欢乐饭局。电视看爱奇艺，就用奇异果 TV 畅享高品质视听。解锁百种追踪方式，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来爱奇艺创作中心参与《喜剧之王单口季》第2季二创活动，赢丰厚奖金。海外用户下载爱奇艺国际版，多语言字幕，更多独家内容抢先看。上微博参与《重生之我在喜单2》当气氛组活动，为你喜欢的舞台发言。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百度搜索《喜剧之王单口季》第2季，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百度一下你就知道。上百度 APP 看百度热搜 ，get 更多爆款内容。上百度搜索话题《喜剧之王单口季》第2季，共同参与讨论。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喜剧之王单口季》第2季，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来豆瓣《喜剧之王单口季》小组点评选手表现，听播客上小宇宙 APP 听单口喜剧演员聊更多幕后故事。